大家好，我夏林。刚刚发生了一个突发事件啊，下午就是有小孩子过来看鸵鸟的时候，可能有一只狗进来了，然后那个鸵鸟受惊了，把这里冲出去了，有一只鸵鸟直接冲到那个水库里面去了。那水库的泥巴这么深，好不容易刚刚4个人把它弄上来啊，4个人把它抬上来，太重了，现在我估计差不多有200斤了。你看这么大一个口子。这里等下去看一下那个鸵鸟，身上全是泥巴。你看我身上也是，在看东东的，你看东东，一身全是泥巴。你转过去哈，你看一下那个鸵鸟，幸好把它弄回来了，不然。4个人抬呀。这鸵鸟不知道有没有影响啊？就这只鸵鸟，全身是泥巴。所以说养鸵鸟还是要到一个安静偏僻的地方。创始康乐不也见。你像不知道的人，他如果在里面动静太大的话，鸵鸟一受惊就麻烦。这个场地看来需要维修加固一下了。这个竹子去年弄的，今年好像好多有的竹子就老化掉了，还是要用铁的。这些就没事啊，刚刚还好是出去一个，不然的话，走了还想出去啊？我就赶紧搞2个木桩来把这里封死，不然今天晚上扎脚，刚刚就没顾这么多了啊！刚刚鸵鸟搞那个中间去了。泥巴有那个20-30公分深了，那个陷到里面去，鸵鸟就站不起来。这里刚刚竖了4个杉树木桩啊，所以以后朋友如果想建那个场地的话，还是不能弄这个竹子，要么就是那个松树或者杉树这个树桩，或者用那个铁的，这个还是不保险啊。还好今天及时发现了，就一只鸵鸟出去。目前暂时没看到这个鸵鸟有什么不对劲的地方啊，脚也正常，还能站起来，就是身上那个泥巴多一点。看明天下雨或者过几天下雨能不能弄掉，如果不弄的话，我们可能还给它洗个澡。好了，我们今天视频就拍到这里了，我们明天再见吧，拜拜。